等好，好了。温馨提示：我们捡菌子一定要捡我们认识的。这个丛书这儿我们认识可以使用，像有些菌子不能使用，也不要轻易去捡，也不要去尝。说的啥？我都找不到说的啥呀。我再补充一下，有些菌子，我也忘记了。再补充一下，有些菌子，1、2、3，再补充一下，有些不认识的菌子，不要轻易去食用，有可能有毒。嘿，这好大一个啊！好哦，真的。哎呀，小刘这还这大一个啦！我今天没哄你吧？没有。来吃呢，你看那个烂的。烂烂有些。嘿，这好大一个啊！看着好新鲜的哦。大王，你看这个好漂亮啊，黄金亮色的。你看你那大王，你看我这两个挨着的啊，你看，看我这。他的这个在坏了。这两个好大。哎呀，怕了我！我看你从哪个？哎呦，你看这，嘿，这好的。这大一个我舍不得，我搬回去皮带来扔下去。哦，今天捡了好大一个，哎呦！它的烂烂呢，这两个还行，这个融的，看这个都融的。这还有了啦，这还有个。这一个。这还有个。哎呀，这个融的。这是。你看这人下午都吓坏了，融的，这个还能将就吧？这都坏了，这哈糟蹋了这。过了黄昏时常收获满满意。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。见面有聊不完。那这样的是保护剂。这个菌子下入时间有点长，本来要盐给它泡一下的，只有等到入的时候给它换点盐。雨就一阵阵翻的小雨，从不考虑明天应该去哪里，因为今夜的风太和煦。我先把乳下进去，菌子也煮好了，等下乳煮好了你们先吃啊。好。我们先搬转子哈是炒着吃的，还真没烫过火锅吃。今天都吃到了。啊，看看你烫的火锅。要整做好吃。是慢点哦，慢点，我们一会儿再下，吃了再下。我只吃菌子跟到素菜呀。那还不要吃肉留给你们吃啊。哎，对，吃慢一点啊！我点点给你喂，有吃你就吐出来啊！我看看这个熟没熟啊？熟了。好，熟了开蒸。大王冒下了，赶紧吃。来，大王吃菌子啊，好吃啊，跟吃肉一样的。尝啊，吹一下，好不好吃？好吃呀！来，再吹一下，吃慢一点啊！好。老郑，吃菌子啊，跟我家杀的跟肉一样的啊，好吃的很呐，你看到。